嘉义三百一，赞！副总统赖清德日前到嘉义参加弱势帮助修身服务交流，行程结束了后，县府邀请副总统帮嘉义县的三百余来代言。赖清德无第二句话，当晚参加三百余行销记者会，做去超级代言人，推销嘉义县上优质的三百余。三百余好吃又营养，是庶民美食。现在吃是母语，正吃时候，请全国的好朋友们。一定要多吃石木鱼，对自己的健康有帮助，又可以帮助渔民，拜托大家哦。一年一度的三百余嘉年华，9月27号，第一摆刷到布袋关达教堂来举行，同时有嘉义优先农渔市集、食鱼教育闯关游戏，以及私募在家音乐会等活动，活动是精彩佮丰富。大家看这尾三百余吼，讲实在，全身都能用，为做侪人爱食鱼头，有个人爱食啥，台北人爱食鱼尔，食鱼肚，因为较无刺吼。说实在鱼鱼很香，刚刚酥炸的就非常香，当然台下之后就是它的腹内，说实在很多人爱吃三百鱼的腹内，尤其是鱼肠肉煎的，有时候说到觉得去哪有没有捞出来，所以石木鱼全身都能用。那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价格比较疲软，所以拜托大家多吃石木鱼，你们对身体真正好。高跟鞋9月27号在办石木鱼千人宴，希望说大家踊跃来参加，那也希望说大家刚刚说的多吃鱼，让渔民的收入越来越多。三百鱼办的是以新闻当地新鲜的三百鱼，搭配着布袋烤鸡和鸡鸭煲，好买料的蛤蟆和闽南往来，做出十道特色的风味餐。三百鱼宴总共120道，要订到的民众就要赶紧。记者黄黑改观采访报道。